大天线，县里很多的乡镇他们都很团结，东街口的路边有很多奶茶店，零零后的同学你不会说方言，泽浪泽西浪啊，快挖莫回港，才掉大路走冷风啊，给你把嘎开风，唔嘎唔嘎就唔嘎，我是好撒家，红大虎大雷头大，我就是嘎爆掉。